你这家伙，酒瘾比我还大。穿越到这吃人的世界好几年了，若不是师父当年捡回我，造成了妖魔的口粮，现在老头子也走了，只留下我和这破道观。然而这世界修仙看天赋，我这刚入门的微末道行，怕是练到头了。好在这世上还有打磨气血的武道可以兼修。玄一道长，救命啊！李秀才，朕。7天前，我抄近路，路过竹林，遇到一座大宅子，一个青衣婢女让我进去，然后，他夺了我的元气，还要我做他夫君。这7天我夜夜做噩梦，找谁都没用。通牒下了，今晚子时就来迎亲。李兄艳福不浅啊，不过能迷了秀才的心智，这女鬼的道行不低，棘手啊。道长，我只有这50两了，你一定要救我。李兄放心，斩妖除魔乃我辈修士分内之事，贫道自当竭尽全力。那就拜托道长了。天干物燥，小心火烛。来了。官人，春宵一刻值千金，快上轿吧，别让小姐等急了。是他来了。玄天观也敢闯？小道长真是好威风啊！若是你师父在，我还忌惮几分。就你一个修仙才刚入门的小道士，也敢拦我带走云狼？放肆！以你这点可怜的灵力，还能画几张符？完了，全完了！算你识相，乖乖把人交出来。哦，气血，原来还兼修了武道。可惜啊，区凡夫俗子的蛮力，连我的鬼影都碰不到。灵力确实不多了，所以接下来贫道要跟你讲点物理了。既然被你看穿了，贫道就不装了。其实我就是地狱的使者，懦夫的救星，人称魔鬼筋肉人。先天境武人，你一个修道的，练出一身腱子肉。玄一道长竟是先天境，有救了！我当是什么底牌？小道长玄门法术不精，就想用武夫的蛮力同为第2境。你这普通气血可伤不到我分寸。你确定那2只破手套能碰到我？试试不就知道了。好快的速度！让我看看你的气血硬不硬。怎么可能？天真！雷霆之力，臭道士，你怎么能御之雷剑？你这到底是什么东西？100年朱砂浸泡，加持破邪符钻。至于这木片，皆是100年雷击桃木，背面刻有5雷符。平日里再罩上一层脸吸符，你真以为这是凡俗手套？100年朱砂和雷击桃木拿来做手套，还贴脸吸符阴人，这魔鬼肌肉人也太腹黑了吧！暴殄天物啊！行了，安心上路。臭道士，你要是敢杀我，姥姥一定不会放过。获得功德1000点，不愧是第2境，抵得上杀10多头小喽啰了。至于什么姥姥演聊斋呢？
多谢玄一道长救命之恩，若不是您，小生今晚怕是要被吸干精气，精尽人亡了。你被阴气侵体，拿着这2张驱邪符，回去好好补补。切记，这段时间千万别再去勾栏、青楼之类的地方了。夜深了，小生告辞，告辞。1000功德到手，是时候再提升一波实力了。1300功德怎么分配？5道功法、气血、汤药都需要升级，这点功德根本不够用。与其当个赌狗去生那些大陆货，不如稳妥点。赌狗一无所有，先生手套。成了，真不错。右手破邪，左手雷霆，再配合我先天境的5人实力，那可真是一拳一个小朋友。老李，最近大河帮那群人没来找麻烦吧？托玄一道长的福，自从您上次去大河帮给那帮人讲了讲道理后，他们再也不敢来附近街道了。那就好。老李，你知道这是出什么事儿了吗？哦，是这样，东市那边来了个表演杂耍的游商队伍，听说有美人蛇，还有人面犬、象鼻童子什么的，大家都是去看热闹的。不太对劲。采生折割，还真是这个残忍手段。术法紫灵瞳，让我看看你们到底是个什么东西。红的发黑，这是滔天的怨气，比牢里的羊杂汤还恶心。一群人渣，该杀！各位父老乡亲，承蒙各位前来捧场，我代表黑运商队在这儿谢过了。安城这群没见过世面的泥腿子，只要把上面交代的事情办好，便能得到更大、更多的奖赏。到那时，我们就不用再干这又苦又累的游商活计。这些被抽打的奇物并非察觉不到疼痛，而是他们被施加了手段，让其无法表达情绪，更无法开口言语，再加上表情麻木，看上去就像是越打越兴奋一样。怪物发狂了！该死孽畜，休得放肆！该死的东西！阁下是什么人？为何要插手我商队之事？这小道士看似年轻，可武道实力绝对远超于我，貌似来者不善啊！跪下！大胆！那不是玄天观的玄一道长吗？他平时不是最讲理的吗？这一拳把人打吐血，也太狠了吧！这小道士的实力太强了，自己后天后期的实力在对方面前竟然毫无反抗之力。你别着急，知道，我都知道。接下来就交给我吧。不知我黑运商队哪里得罪了这位道长，让您如此大动肝火？哪里得罪了我？海生折割，阁下都是好手段。海生折割，
小六子，立刻返回县衙，将这个游商队伍出现疑似采生折割的情况禀告县太爷。是，我马上就去。其他人跟我来。采生折割，那是什么？不知道啊，有没有人给解释一二？这你们都不知道？采生折割，一种十分残忍且凶恶的手段，通常就是把活生生的人打断手脚，割开身躯，然后按照畜属的外形炮制。也就是说，这些物种并不是牲畜，而是活生生的人，这也太可怕了吧！你究竟是什么人？我们这手段可是仙家法门，游走几十个村镇，从未被识破。这乳臭未干的小道士，竟能一眼瞧出来历。小子，如此恶毒的罪名安插在我们身上，今天你若是不给我们一个说法，怕是无法善了。先天境5人，这下麻烦了，我只有后天境，根本拿不下他们。目前只有县令才能对付，不知道玄一道长能不能对付这2个歹人。说法，你们也配？你放肆！一个照面瞬秒2位先天境初期，先天境5人啊！我蹉跎半生才后天境后期，这可真是人比人气死人。境界虚浮，气血不稳，明显是用药物或特殊手段强行突破的。这种手段绝对不是这2个5人能弄出来的，背后必有黑手。捉出幕后之人，我能让你们走得轻松点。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，我背后根本没人。帐篷后面有很密集的生命气息。彭捕头，这商队后面应该还有些收获，劳烦各位去搜一下。没问题，跟我来。玄一道长，里面除了一些钱财衣物，就只有这些牲畜了。奇了怪了，游商走南闯北，带这些到处都能卖到的普通牲畜做什么？根本不知道啊！果然，这些根本不是牲畜。劳烦几位取些水来，给他们每个饮1碗水。是。完了，这道士连造出术的罩门都知道，全完了。造畜术，丧尽天良！是人贩子，打死这帮畜生了！打死！海生折割牟利，还用造畜术拐卖孩童，单凭这些，老子就能活剐了你们！彭捕头，镇定。最近安城及周边村镇可有孩童走失的案子？明白了，我立刻带人封锁城门，连夜彻查。安静！他们也想变回去，可造畜术只是障眼法，海生折割却是断骨融血的死局。除非大神重塑肉身，否则以我现在的实力，根本无力回天。唉，你们这副模样已经回不去了，继续活着也是受罪。好强悍的玄门修为！他年已16，悟道修为也至先天，玄门修为也如此恐怖，这到底是哪里来的妖孽？
这小鬼该不会对我们的筹划造成什么影响吧？我说芸娘，不过是个乳臭未干的小鬼罢了，用得着这么担心？说破天不过是个第一境的玄门修士，就算有先天境的武道实力，也就是个初期。这种境界的武人，我已经杀了不下10个，根本不足为惧。或许吧。怨念太深，若不化解，直接入轮回，极易堕入邪道，沦为邪祟。你们别激动，放心，我会让你们亲手报仇雪恨，绝不让你们就这么带着屈辱走。看到这些人了吗？我把这些人交给你们处置如所，生吞也好，活剥也罢，都由你们定。被这群怪物撕咬，绝对尸骨无存。但我可不敢拦这位活阎王，太爷怪罪下来再说吧。你们先别激动，我答应让你们亲手报仇雪恨，但你们也得答应我，手刃仇人后，乖乖让我超度入轮回。彭捕头应该没有异议，自然是没有异议。谁？光天化日，朗朗乾坤，阁下为何纵妖行凶？这是哪路高僧？身为玄门修士，岂能做出这等邪魔之事？纵妖？你这光头是眼瞎吗？他们现在明明都还是人。再说了，以血换血，以牙还牙，他们不过是在报仇雪恨，这难道有错吗？你这是强词夺理！强词夺理？难道在你眼中，这些披着人皮的畜儒也能被称之为人，也拥有被你佛门救赎的余地？各位，对于这种禽兽不如、沾满无辜人鲜血的畜虫，我们应该怎么做？应该将他们碎尸万段，千刀万剐！高人天经地义，和尚混菜。犯了众怒，小道士的修为又深不可测，贫僧若强行阻拦，怕是自身难保。你们那么，他们交给你了。迟来的正义根本算不了，轻飘飘的一句话也化解不了这滔天仇怨。我无法拯救你们，但让你们亲手手刃仇敌，也算是一种解脱。太上敕令，超辱不法，鬼魅一切，自生沾恩。这群千刀万剐的人渣，果然该死！获得功德800。800功德，仅仅超度这些人畜，就差点媲美之前那头第2境的厉鬼。难以想象，他们在这个游商队伍内到底遭受了何种非人的折磨。好了，大家热闹也看完了，散了吧。把这些安神符分发下去，贴身佩戴，免得晚上做噩梦。多谢玄一道长，若不是您揭穿那些畜术的阴谋诡计，我这苦命的儿子恐怕就回不来了。阿牛，快给玄一道长磕头谢恩！婶子，举手之劳而已，真不用这样。彭捕头，我的事情已经完成，这里就交给你了。哟，这不玄之道爷吗？哎，
道爷您别走啊，我最近收到了一块好东西，您肯定感兴趣。上一边去，小爷我今天有事儿，没空陪你看那些破烂玩意儿。别呀，玄一道长，您先看看再说嘛。您看，这可是从某个大墓里出来的极品血煞石，对一些鬼物有着非常好的克制效果。确实是不错的血煞石，多少钱？既然道爷您开口，那我也不乱叫价，您给5万两就行了。100两。什么？100两？这可是极品血煞石啊！若不想买就算了，砍价也不是道爷您这么砍的吧？不卖？那行吧，希望你能找个财大气粗的买家。3、2、1。道爷，您先别急着走啊！怎么，蔡老板想通了？对付这种奸商，该走就得走，绝不能漏诺。您再加点呗，这血煞石确实不错，100两银子是不是太过分了？卖还是不卖？卖！都是千年的狐狸，可这演个屁的聊斋！现在的年轻人不好骗啊，原本几千上万的利润，搞得现在只赚了50两银子。哎，醉梦楼去不成了，今晚只能去温情院那边放松放松喽。我说刘三，你这耗费几个月的时间，就给我找来这几本3流功法。哎呦，我的玄一道长，若是其他功法武技，别说3流了，就是1流我也能给你弄来。可这克制邪魔鬼祟、具备阳刚之意的功法武技，确实不好找啊。这3门功法武技多少钱？功法3万，武技1万2，3门加起来5万4千两，真黑呀！好在老子有功德变卖。喏，这是银票。还是玄一道长敞亮。东西已经到手，现在最重要的便是回道观将这3门功法尽快学会。不愧是花大价钱买来的武技，仅仅半个时辰，奔雷拳便能附带一丝雷霆之力。奔雷拳好练，但这金刚功想要快速修成，必须借助配套的药玉才行。得去城里抓药了。玄一道长，山参、血魄果等药材都齐了，一共115两银子。就这么点增长气血的破药材，花了100多两，穷文富，古人诚不起我。太贵了，买不起极品药材，但我有挂。升级后的药力太猛了，仅仅1/5的药汤就让金刚功突破了第1层，气血提高了5成。继续，金刚功第3层，大成。历经3天，不仅肉身堪比晶体，连奔雷和烈火掌也都突破了。现在的武道实力比之前强了数倍不止。练完了，该去城里好好犒劳一下武藏庙了。你这家伙，走吧，今天心情好，带你去酒楼喝个痛快。这么大阵仗，上次这情形还是那批黑运商队进城的时候。这位大叔，城东出什么事了？你原来是玄一道长，您还不知道？前几天祸害廖府千金的那个采花恶贼被县太爷抓住了，今日午时就在城东刑场斩首示众，大伙儿都赶着去看热闹呢，去晚了可就挤不进去了。鲜血喷涌有什么好看的？不去，还是去吃酒更好。来了来了！
杀了他，把这人渣大卸八块！哈哈哈哈哈哈！你们这群蠢货！给我滚出来！跪下！小子，记住你这一脚，到时候可别求爷爷我。死到临头还敢大言不惭！肃静！罪犯浪里花刘全，作奸犯科，手段残忍毒辣，罪不容诛，即刻处斩！小子，我们还会再见面的。什么味儿啊？好臭啊！不对劲，这不是一个活人该有的样子。眼前这具尸体，真的是那采花贼的尸体吗？来人，将尸体抬回县衙，令仵作迅速验尸。小子，我们还会再见面的。你说什么？粘稠且暗红的血液，浓郁化不开的恶臭，种种迹象表明，今日被斩的采花贼不简单。我怀疑那不是真正的采花贼，只可惜目前消息太少，无法判断他是否真的死去。道爷，情况我都说了，您看。道长哥哥，上个月我不是说跟着阿爹学酿酒吗？这是我亲手酿的桂花酒，你快尝尝呀。小鱼儿有心了，不过这种事让你阿爹来送不行吗？你怎么一个人跑来了？遇到歹人怎么办？道长哥哥放心吧，我家就在不远处的街道上，再加上又是白天，不会出现什么意外的。别动！怎么了，道长哥哥？这种古怪的波动，绝对不是普通人能留下的，这是修士的标记。谁盯上了他？道爷，出大事了！慌什么？慢慢说。那个采花贼刘全，他没死。昨晚他又祸害了一位川顾姑娘，还把去抓他的县衙捕快给残忍虐杀了。现在县太爷雷霆大怒，已经下令彻底封锁全城，正挨家挨户搜查呢，外面全乱套了。采花贼死灰复燃，小鱼儿身上又恰好出现了修士标记，看来这安城里作祟的根本不是什么普通淫贼，而是个披着人皮的恶鬼啊！夹子脱身，玄门手段，绝对是那个采花贼刘全。他居然把印记留在了小鱼儿身上。小鱼儿，天色渐晚，你先回家，路上千万别耽搁。你跟小鱼儿一起走，务必看着她安全进家门。好嘞，道爷，您放100个心，包在我身上。道长哥哥再见。我倒要看看你这采花贼有什么能耐。笨贼，只要你今晚敢现身，道爷我定要一根根拆了你的骨头！你还笑得出来？要不是你发疯杀了那个捕快，我们至于被全城通缉，东躲西藏？安城县衙这些废物也想抓我？我浪里花可不是浪得虚名。行动在即，若是因为你这家伙坏了这次好事，别怪姑奶奶我下手狠辣。我心里有数，天快黑了，大爷我也该去快活快活了。白天道长哥哥那样子，真让人心跳加快。谁在外面？阿姐，阿
邻家小娘子，你要干什么？别乱来啊！我可叫人了。干什么？你这绝佳的纯阴之体，可是我修炼的好炉饼。今晚你注定得跟我走一趟了。你别过来！救命啊！哈哈哈哈！叫吧，你就算喊破喉咙，今晚也没人能醒过来救你。你是谁？怎么会是你这个小鬼？道长哥哥，别怕，我来了。不信，仅仅刚刚那一击，藏六符到现在都还震动不已。这小鬼的武道实力远超想象。小子，你我无冤无仇，你为何要坏我好事？无冤无仇。该死！真当我的面团随便就可以揉捏？这百年僵尸币炼成的阴鬼爪，也要废了你这只手！以身养尸，领带桃僵，好手段，但并没有什么用。我的手，我的脚！太可怕了！小鬼不过16岁，力量竟蛮横到如此地步，我根本来不及施展任何手段。鱼儿，你没事吧？鱼儿，阿爹、阿娘，女儿没事。这不是被官府通缉的那个采花恶贼吗？玄一道长，多谢您出手相救，使小女免遭毒手。我夫妇两个在此拜谢。哎，林大叔，你们别这样。这世界啥都好，但就这动不动便要磕头的习俗，真让人不太理解。玄一道长，他为何在此？也对，此处距离玄天观极近，以他的热心肠，过来帮忙在情理之中。玄一道长，林老板，请问这里发生什么事了？是这样，我路过此处时，察觉到一股不对劲的气息。探查之下，发现采花贼刘全妄图对林家姑娘图谋不轨，我便略微出手将其拿下。略微出手？我们县衙人力尽出，死伤惨重才抓个假身，他把真身擒获废成这样，就略微出手？玄一道长，不知您打算如何处置这个家伙？自然是交给受害者家人，留他一命，就是为了让那些失去女儿的家庭亲手报仇，否则留他何用？很好，这个决定果然很符合玄一道长的行事风格，我就不该多嘴问这一句。对了，彭捕头，林家酒铺变成这个样子，都是因为要捉拿刘全。你看这后续的修缮费用。玄一道长，修缮酒坊这事儿，我一个小捕头做不了主，需要禀告县令才行。告辞。扔一整晚，他非死即残。若是就这么死了，明天交给那些受害者家属时，折磨不了几下就断气，未免太便宜他了。这可是上好的疗伤药，希望你这家伙明天的表现不要让我失望。恶人还需恶人磨。出奇纳物袋，还有10几万两银票，这采花贼居然这么肥！
太香了，饿死老子了！你说你身为第2境的修士，什么样的女人找不到？为什么偏要当一个采花贼？这是什么东西？我不知道。昨晚这小子的手段太狠了，但这块令牌是我现在唯一活下去的筹码。这令牌实际上蕴含着一个大机遇，如果我告诉你，能否换取我的性命？跟我讲条件，你也配？那你就杀了我吧！杀了我，你这辈子也别想知道令牌背后究竟隐藏着什么。杀了你？不，就这么杀了你，那可太便宜你了。你不是喜欢淫乐吗？我要是找10几个身材臃肿、年老色衰的青楼女子，然后给你服下装样淫药，将你们关在一间屋子里，你说会发生什么事情？你以为这样我就会开口？哦，是吗？若我在你精疲力竭的时候，给你灌下汤药恢复过来，再继续重复之前的事情，你能坚持多久？说出令牌的秘密，我能让你死得轻松点。不说，这看似单纯的道士，心绝对是黑的，落在他手里，连死都是奢望。你赢了，你手中那枚令牌，实际上是一个第3境修士的墓穴开启令。令牌一共3块，另外2块在空间和尚与柳林修士手中。我们3人约好，下个月初齐聚安城，开启墓穴。第3境修士墓穴，连云山脉深处第3境大墓。另外2块令牌在空劫和尚与柳林修士手里，同行的还有一个叫云娘的女人。第3境的大墓机缘，而且同行这几个都不是什么好鸟，真不错，全都是行走的功德。不过得先拿下潜伏在城里的云娘，断他们一臂。该说的我都已经说了，给我来个痛快吧！别急，你还需要跟我去个地方。这是哪儿？醒了，人我已经带到，接下来就交给你们了。苍天有眼，苍天有眼啊！无声，我要将你千刀万剐！不，你说过要给我个痛快，你说过的。2200年，穿越过来这么久，道爷我还是第一次打这么富裕的仗，真是一笔巨款啊！武道都先天中期了，玄门修为还在第1境徘徊，天天像个莽夫一样肉搏，太有损我玄一道长挥袖灭妖的威严形象了。有了这笔功德，刚好可以炼制一炉紫阳丹。先定个小目标，1个月之内玄门修为突破第2境。这位贵客，您所需要的灵药已经全部备齐，一共是216300两银子。结账。刚从采花贼那儿弄来的巨款，还没捂热就全上交了。寻常黄白之物对修士来说真是不经用。老头子走的时候，一共就留了36块下品灵石，用1块少1块，今天必须一次承担。就是现在。成了吗？开！过来！哈哈，耗时7天，总算是将这紫阳丹炼成功了。原本估计能单成2枚，就谢天谢地了，没想到居然出了3枚。第1份材料失败，
10多万两银子直接打了水漂。为了升级这紫阳丹的品教，还搭进去了600功德，可别让我失望啊！好强大的能量，这紫阳丹果真不凡。不破了，西破封锁完毕。如今我也算是第2境初期的玄门修士了。第2境想要突破到第3境，就必须将天地人3魂定在灵海中。不知道手里剩下的2枚紫阳丹能不能助我定住人魂，一举冲到第2境中期。不管能不能突破，最起码先把这刚突破的境界巩固扎实。采花贼那个同伙芸娘躲得够深，找了快1个月都没影。不过趁这段时间巩固了修为，总算能画出这弱化版的五雷符了。普通的笔根本承受不住现在的灵力，画了5张就报废，看来得去买纸新的了。这条街上倒是没什么人。那是彭捕头，玄一道长，真巧啊！没想到在这儿也能碰见您，确实挺巧的。这位是……嗨，忘给您介绍了，这是内人赵云清。妾身见过玄一道长，贫道见过彭夫人。这种极其凶煞的东西，怎么会出现在他身上？夫人这是怀有身孕了？是的，再过几个月我就有孩子了。玄一道长修为高深，不知可否求取一张灵符，保佑我妻儿能够平安健康。彭捕头，灵符的事没问题，可有些事情我必须要询问夫人，咱们可否借一步说话？玄一道长，现在已经到家了，不知您在街上的那番话究竟有何深意？夫人最近是否精神不振？夜里总是莫名惊醒，而且醒来之后浑身大汗淋漓，但胃口却变得格外好。玄一道长，您怎么全知道？我带夫人跑遍了全城医馆，所有郎中都说她没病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没病是因为夫人被某个小鬼缠上。玄一道长，求求您，一定要救救我的夫人和孩子！斩妖除魔本就是我辈分内之事，放心，有我在。找到了，就在这腹中。孽障，休得放肆！100功德，若非这鬼物尚在封印中，他早没命了。多谢玄一道长救命之恩，若不是您，我一家老嫂命都没了。两位不必如此。不知夫人最近可有遇到什么人？那天上街遇到个穿黑道袍的道士，他说可以为我未出生的孩子祈福，后来记不清了。好手段，用通过为胎儿祈福来牵骗夫人，实则是把鬼物封在里面吸食母母精气。这道士是在用活人孕妇养鬼，若我今日未察觉，待到吸足精气，鬼物便会进入胎儿体内，化作凶煞鬼婴。我们在鬼门关走了一遭啊！这弱化版五雷符贴身佩戴，邪魔不侵。彭捕头，你可曾结怨过这黑衣道士？从未见过此人。不是寻仇，这等邪修绝非无名之辈。若是他在安城，小乞丐早该传信了。连个镇守司都没有的边陲小城，那群带着先天境五奴的废物游商，怎么会折在这种阴沟里？玄天观，玄一道长。若那邪修是故意为之，安城怀有身孕的，可不止尊夫人一个。我虽救了你夫人，但不代表安池内没有其他人中招。安城有孕之人最少几十个，若全被下了套，鬼婴现世，那得死多少人？道长，我立刻去县衙禀告县令。彭夫人，这是药方，你被小鬼纠缠多日，气血衰败，务必照此好好补补，否则定会影响孩子。买功法，买药材，现在又买了这支笔，这下是彻底家境贫寒喽。附近的土匪和帮派早被我榨干了，看来只能指望彭海赶紧找到那个邪修，好让我顺便取点财物了。先把这血煞石一分为2，研磨成粉，刚好用来画符。这是……怎么？你对这颗珠子感兴趣？你知道这是什么？拿去吧。
力量平稳，没有失控的迹象。这小家伙该不会因为这颗神秘珠子直接蜕变成一头真正的妖兽吧？那可真是泼天的富贵。玄一道长在吗？道长，出大事了！经过我们县衙连夜排查，城内足足有11位怀有身孕的妇妇出现了和我家夫人一模一样的症状。陈县令已经带人前去处理了，但人手根本不够，想请您务必出手相助。足足11位中招的孕妇，那可就是11只小鬼，上千点功德。走，立刻带我去。玄一道长果然是古道热肠的好人呐！听闻邪祟作恶，竟比我还着急。黄捕头，您可算来了！我那小妾和腹中的胎儿全指望县衙了，只要能保母子平安，我愿出重金答谢。钱老爷放心，有玄一道长亲自出马，一定能解决那鬼物，保你妾儿平安的。原来是玄天观的道长，快，两位快随我来后院。又是这种手段，既是母体精气，还用魅意乱人心智，不是普通小鬼。二位，这便是我的小妾媚娘。媚娘，这便是县衙的捕头彭海，以及玄天观那位玄一道长，都是有大本事的人，他们一定可以解决掉那只小鬼。玄天观，奴家见过二位大人，还望大人能施展神通，救救奴家腹中胎儿。夫人放心，我等一定将那小鬼铲除，保你母子平安。媚娘，这名字未免太俗套了，而且从他嘴里说出求救的话，怎么感觉这么变味儿？奇怪，除了这根木簪，他身上居然没有任何邪祟气息，完全是个普通人。是我多心了吗？夫人，得罪了。道长你……分雷拳，哼，搞定。这就完事儿了。雷霆之力，这小道士只是简单的一个动作，那只鬼物竟连反抗之力都没有。不行，我得加快谋划进度，必须要尽快离开这里。有这样一位强大的道士在，迟早会露出马脚。这女人越发不对劲了。钱老爷，夫人已经没啥大碍了，只要每日服药，不出1个月便能调养过来。多谢玄一道长，若不是你出手，我还不知道要花费多久才能清理完毕。陈县令谬赞，我不过甚一点绵薄之力罢了。跑了不到1个时辰，轻轻松松800功德到手，这种活我巴不得天天有。不为名利，心系百姓，道长真不愧正统玄门修士。对了，再过几天，朝廷派来镇守安城的镇守司修士就到了。镇守司居然派人来了。近来安城愈发不平静，先有采生折割，紧接着是采花贼，现在又出现养鬼之术，以县衙目前的实力，实在捉襟见肘。安城镇守司消失10多年，现在突然派人来坐镇，今后在安城获得的功德，怕是要削减不少。看来今后得勤快一点喽，绝不能让镇守司抢了我的功德。镇守司的人一来，安城的邪祟肯定不够分，留给道爷我安稳刷功德的时间不多了。慌什么？我目前玄门修为第2境初期，加上武道先天境中期，两者相加，一般的第2境修士和先天境武人，我都有自信战而胜之。优势在我，又是一笔功德进账，我得赶紧回道观好好利用，尽最大可能提升实力，这样才能应对接下来的未知情况。玄门武道双修的天才少年，若是能进我县衙大门该多好！可惜，他绝非甘居人下之人。刘全那个废物，自己找死就算了，居然还把令牌给弄丢了。这茫茫人海去哪儿找？芸娘，你也真是的，当时为什么不拦着那蠢货？空姐，你这秃驴少跟老娘在这站着说话不腰疼。那废物色迷心窍，老娘我拦得住吗？嘿，你这小娘皮，说你2句还不乐意，信不信佛子我今天就办了你！两位消消气，咱们都是来求财的，何必为了一个死人而伤了和气呢？那墓穴才是重中之重，当务之急是弄清楚那块令牌现在到底在谁手上。芸娘，刘全被杀之时你就在安城内，可否知道一些具体情况？知道一些，刘全是在采花途中被一名叫做道玄一的小道士擒获的。刘全既然没有被县衙抓住，甚至都没进过县衙大牢，那么他身上的东西最有可能落入这个名叫道玄一的道士手中。毕竟对方是个修士，刘三身上那个珍贵的纳物袋，他不可能视而不见。这样吧，
咱们先去那几个杀死刘全的人家中问问，寻找一二。若是没有找到，便确定在那道士身上。记住，暗中行事，不要打草惊蛇。我问一句，若是令牌真在那道士手中，我们该如何应对？从刘全的遭遇来看，那小道士实力不俗，怕是不好拿。当然是杀了他。这奔雷拳和烈火掌倒是不难，掌握起来算轻松。这两门主技我已经完全掌握，但品阶过低，即便再怎么继续精进，威力也不会提升多少。是时候提升武技和功法的品阶了。奔雷七式，炼焰掌，威力还不错，能够施指出离体掌气，这功德花的挺值。道士哥哥，你在家吗？小鱼儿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来给道士哥哥送酒呀。这不太好吧？有什么不好的？道士哥哥救了我一命，小玉儿无以为报，只能送些许酒水表达谢意。好香的酒。好酒。这酒是你家酒坊的新品吗？怎么以前没见过？这酒不是卖的，是我爹之前埋下，准备在我成亲那天。就不该多嘴，仙凡有别，100年后红颜化枯骨，这份情注定无果。道长哥哥，你慢慢喝，我先走了。酒胖还有不少事儿需要帮忙呢。人生不如意十之八九，不如愿才是常态。安城那边查得如何？翻遍了，我这边没有找到令牌。我这里也没有，我这边也没找到。如此说来，结合我们探查到的消息，刘全身上那块令牌在那小道士手里。既然如此，佛爷我今晚就去安城会一会这小道士。等会儿，你要去干什么？当然是杀了那小道士，将令牌夺回来。不是说僧多粥少吗？杀了他，省得徒增烦恼。莽夫！空劫大师，那小道士既然能杀了浪里花刘全，说明实力不弱。你孤身一人前往安城杀人，若是一时半会儿拿不下，引来县衙的重重包围怎么办？到那时，你不仅会折在安城，连带着那块令牌也会彻底丢失。那你说怎么办？很好办，找个人走一趟安城，直接告诉对方墓穴和令牌的作用。一个第1境的小道士，绝对经不起第3境修士墓穴的诱惑。只要他敢出城前来见我们，那之后的事情还不是我们说了算吗？妙啊！不愧是玉面书生，柳兄此计甚妙。只要他出了城，就是砧板上的鱼，任由我们几人联手宰割。不过，谁去接近那小道士最为合适？行，那我便走一趟。我在安城待过，也见过那小道士。刘全的废物死了，若是我能和那小道士达成共识，说不定能在墓穴中独吞更多好处。天苍苍，地苍苍，众神在何方？凉了，亡灵关的神力认可，这正儿八经的道门挺神术，借取正神之力，可比那些邪门歪道的附体强太多了。我现在还是肉体凡胎，直接承受亡灵关的神力，怕是会当场崩溃，只能以这灵关清洗符作为媒介了。1000功德就这么没了，而且这材质太差，用1次就会报废。有了这东西，就算双手被缚，只要勾动神力，便能瞬间请神上身。底牌真了。那小丫头又来了，你是好重的邪祟血腥味，让人极度不适。玄一道长您好，我叫芸娘，你应该听过这个名字吧？刘全的同伙，我找了他半个多月，居然自己送上门来了。玄一道长，难道你就让奴家一直站在门外吗？奴家这次来可是带着一桩大机缘呢。行，道长，大概就是这样。只要我们合作，那大机缘里的好处绝对少不了你的。合作？你一个邪修，有什么资格和我谈合作？放肆！小鬼，别以为侥幸杀死刘全，就以为自己天下无敌了。老娘我有1000种方法，让你生不如死，跪地求饶。怎么回事？我明明给他下了阴毒蛊。怎么，是在找这个玩意儿吗？这阴毒蛊可是用49个枉死之人的心血，在极阴之地练了81天才成的，这怎么可能？想跑？救
求求你，放过我！只要你肯饶我一命，让我干什么都行。我还知道柳林和空姐他们的落脚点，就在城外破庙，他们都在等你的令牌。早知道这小子隐藏得如此之深，打死我也不该听信柳林的话，跑来这安城送死。放过你，那是那些枉死之人的事。我要做的就是送你去见他们。至于落脚点，多谢告知。又是1000功德到手，这女人倒是场及时雨，真恶心。果然啊，马无夜草不肥，人无横财不富。刚才那女人说，除了刘全和他，还有4个邪修正在城外破庙等这块令牌。4个邪修啊，那得是多少功德和钱财？功德、钱财、令牌，我全都要。芸娘怎么还不回来？即便是和那小子谈崩了，也该回来讲述清楚。那小娘皮该不会跑了吧？应该不会。第3境修士墓穴近在眼前，他不会放过这样一个机会。来了。不太对劲。按照迅英传回的消息，貌似只有一个小道士朝着这边走来，没看到芸娘。管那小娘替作甚，只要那小道士带着令牌来就行了。少一个芸娘，我们还能多分得一些利益，何乐而不为呢？哟，各位都在呢。哈哈，想必这位便是玄一道长了。在下柳林，人送外号玉面书生。这血号彩阴火阳的邪修皮囊倒是什么东西？玉面书生，这位便是空劫大师。没错。想必芸娘已经说过墓穴的情况，不知道长可愿与我们一同前去？我说柳林，这不过是个小鬼，至于和他废话吗？一无看，直接做掉这小鬼，将他手中令牌抢来就行了。空劫大师说得好，既然如此，那我也就不多废话了。巧了，贫道也正有此意。一掌重创先天武者，这小鬼藏了拙。兔崽子，你找死！杀！简直有脸，来而不往非礼也。人族，这怎么可能？点子扎手，你们都别留手了，否则我们今天全得阴沟里翻船。好，死吧！既然你们赶着投胎，那贫道就成全你们。想走？太可怕了！这家伙明明只有第2境初期的修为，怎么可能会拥有如此逆天的实力？逃得掉吗？作为第2境中期的邪修，不到10个呼吸的时间，2死1废，这16岁的少年简直是个杀神！道长，这是我那块令牌，您能不能饶小僧一命？他们每一个人的手中都沾满了鲜血，罪孽深重，烧死都算便宜他们了。使用时间到了吗？这亡灵关的神力着实令人着迷。不对，请神术固然强大，可若是沉浸其中，早晚留下隐患。这简直就是送财童子啊！接下来要去探查那第3境修士的墓穴，必须做好万全准备。灵关清洗不是最大的底牌，得补上。接下来是攻防。这金刚淬体诀果然霸道，刚一转修，差点把我的气血彻底抽干，必须马上补充。突破了，先天境后期，力量和肉身强度大幅暴涨。以现在的肉身，寻常精铁、玄铁打造的兵器暗器，怕是连我的皮都蹭不破。准备妥当，该去那处第3境修士的墓穴寻机缘了。按照寻常小说电视剧的套路，这种地方不应该有着什么女鬼、诡异壁画之类的东西吗？居然平安无事度过一夜，真令人失望。希望等我这次回去后，小家伙能破茧新生吧。不知道破茧之后的玄烟
究竟会变成什么样子？这位道友，麻烦问一下，这边是前去安城的方向吗？是的，沿着这个方向，再走半个时辰就到了。多谢道友。这两个道士感觉极其为厚，看似正派，但身上总有一股说不清道不明的危险性，不是正经人士。哎，早知道昨天就该弄匹马、驴子什么的当坐骑，光凭这2条腿赶路确实太慢。可这荒郊野外妖魔横行，若是全速赶路，万一中招连反应的时间都没有，妖魔横行的荒郊野外，那是村落，要么是隐藏的高人，要么就是有古怪。封门村有点意思。槐树属阴，乃是大凶之树。这棵槐树起码有几百年树龄，阴气如此之重，怕是早就成精了。这位道长，看你的样子颇为眼生，是从外地来的吧？是的，我本是去安城办事，可眼看天色渐晚，便想着来这里借宿一晚。确实，这地方不比城里，常有豺狼虎豹出没，夜晚赶路确实不稳当。那麻烦老者帮我指个路。道长沿着这条路一直往前走，就能看到村长的家了。村长家很大，为人也很好客，平日里有人前来借住，都是住村长家。多谢老者指点。不客气。这演技未免也太差了点。一个穷乡僻壤的村民，看到普通人1年都赚不到的银子，居然无动于衷，真把道爷当傻子了。有烟味，呵，这就是村长家。您稍作天客，家主马上就来。作为一个略懂炼丹的修士，有没有毒我尝一口就知道。这确实是一杯货真价实的普通茶水，看来好戏还在后头。小道长，这茶水还可口吗？挺不错的茶，请问您是？妾身名叫李云，是封门村的村长。女人当村长，在这个诡异的村子里，倒也算不上什么稀奇事。小道长，您可太有趣了。小道长，我有3个女儿，个个身材样貌都是上等，琴棋书画样样精通。不如小道长你就留在这里，当我女婿如何？小道长，你看，这是我的3个女儿。我叫柳灵儿，刘雨儿。道长好，我叫柳青儿。一娘带仨闺女，这不就《西游记》里4圣试禅心那一出吗？可惜你们可不是什么神父。小道长，妾身这个提议，你觉得怎么样呢？这个怕是不好吧？毕竟小道乃是出家之人。口是心非的男人。小道长，人生苦短，应当及时行乐，你又何必遵守那清规戒律呢？那个村长夫人，我真的可以随便选吗？当然可以，只要小道长愿意留下来，明儿咱就成亲洞房。很好，又一个女婿上门了。刚入第2境的修士，应该能让圣婴吃上一段时间。只能选一个吗？这小道长想选几个？成年的世界不做选择，3个女儿我都要，也包括村长夫人你。都要，还包括我这个。这小道士胃口未免也太大了吧？不知夫人可否愿意？小道长，这不太好吧？毕竟她们都是我女儿。没事儿，以后你们就各论各的，他们叫你大姐，你叫他们女儿。见过夫君。那今后我们母女都依靠夫君了。娘子，既然我们已经是夫妻，那夫君我就该对你掏心掏肺，不该有所保留，对吧？那夫君可就对你真的掏心掏肺喽。奴家一切都依夫君的。你怎么没有受到红粉杖的影响？红粉杖？哼！自从我进入这里，就屏住了呼吸，连毛孔都屏蔽了。你拿什么让我中招？母亲！你这杀千刀的狗道士，我要杀了你！乖女儿们，怎么这就要对夫君下死手啊？狗道士，若不将你碎尸万段，我李家3女誓不为妖！倒反天罡！唉，既然如此，就莫怪爹下手狠辣了。真不错，又是5000多功德进账。若非暗中偷袭一击毙命，今天怕是还要耗费一张灵官请起符。这波大赚特赚，终于忍不住了。这就是你的手段，想靠这些死人阻挡我，天真。姐姐，
就让贫道我好好超度超度你们！这简直太爽了！这和白捡功德有什么区别？原本消耗殆尽的功德再度充盈。喂，你还不打算出手吗？再不出手，我可就走了。竟敢坏我槐树大事，今日必须要让你付出代价！雕虫小技！该死！哥，这槐树妖未免也太硬了吧！活了数百年的植物大妖，攻击手段虽然单一，但这生命力和身板简直离谱。烈焰掌和奔雷骑士都快抡冒烟了，也并不致命。行，少爷，我给你来个大的！3个呼吸，开了你！哪里走？饶命啊！道长饶命！死！妖魂离体逃生，那可是第4境修士才有的能力。这槐树妖天赋异禀，可惜在灵官请起伏面前还是不够看。品质尚好，足有数百年树龄的槐树心，这可是稀罕物啊！拿去炼体或者炼丹都是极品。这波血赚。尘归尘，土归土。你们可以安息了。谁？是谁杀了我的圣婴？师尊，发生什么事了？我在封门村安置的那个特殊圣婴被人给杀了。封门村的圣婴，您不是在那里留下了不少护卫吗？他们都没能阻挡。护卫应该都死绝了，否则圣婴绝不会那么容易就与我断了联系。师尊，您为了那尊特殊圣婴，花费数年起灵化妖。更重要的是，那头罕见的槐树妖，那可是关乎您突破阴神境的契机啊！您在封门村留下了4头第2境的狐包和几百头尸魁护卫，如此强横的阵仗，就算是攻打安城都绰绰有余。圣婴和槐树妖怎么会死在那种穷乡僻壤？寻常第2境修士根本破不了那尸魁阵，难道是第3境修士出手？可安城那种穷乡僻壤，第3境的老怪物屈指可数，且我基本都认识，他们绝不可能离开洞府去那种地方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子怡，你立刻带人前往封门村，务必给我查出究竟是谁下的死手。我允许你带上这尊第3境初期的圣婴作为协助。第3境的圣婴，道观内只有师尊和副观主才有资格使用，没想到我居然有机会接触。弟子这就去探查。槐树妖虽毁，但这黑神星辰骨一样是我成就阴神的契机。这是血灵芝，专吸湿血生长。这玩意儿药性温和，可是提升5人5道气血的极品灵药。凡有天才地宝之徒，必有毒妖兽伴生。这厉安山身处如此，绝不可能这么容易得手。等的就是你！1朵，2朵，6朵，这波气血大补，厉安山深处，应该就是这里了。这股气息有点不太对劲，阴冷之意依旧，也有墓穴的气息，但这空气怎么如此新鲜？看样子这墓穴暗藏玄机。阴寒之意越来越浓，被阴煞之气笼罩，却没有浓厚的腐烂味，这感觉根本不像是一座正经墓穴。这哪里是墓穴，简直就像是一处地下宫殿。这是什么？第3境修士弄出这么大规模的宫殿和佛像，太诡异了。可紫灵童传回的反馈，这景象居然是真实存在的，不像是假的。不对，灵官请起伏预警，这绝对不是墓穴原本的景象。大胆凡人，见到本尊为何不跪？跪！道爷我乃是正统玄门道教的一官之主，
你不过是一尊佛门秃驴雕像，也配让我跪？放肆！黄口小儿，竟敢辱及本座，罪当至此！罪当至此？就凭你这一尊雕像，白日做梦！养日人为祸洛江，诸天纠察大灵官，我承3、5大雷公，受命3清降鬼罪，3阶大魔接拱释放外道西窥府，弟子祈请望灵灵大慈雷为驾驭祸，灵官请起步。你居然毁掉本座玉身！死！我要你死！如此强大的一只鬼，将其斩杀，能收获不少功德吧？找死！放肆！该死！本座不信今日杀不了你。阿弥陀佛！雕虫小技！不，这不可能！给我破！5200功德，这是，这里到底发生了什么？那个杀死封门村圣婴的人，会是这股气息的主人吗？这股气息太恐怖了，极有可能是第3境的老怪物在交手。撤！这里不是我们能探查的，立刻回关禀告师尊。说什么？疑似2位第3境修士的大战？千真万确，那墓穴内残留的雷火气息霸道恐怖，绝非第2境能拥有。强烈的至阳之刚气息，天生克制鬼物。通知下去，让各个培养圣婴的弟子加快培养速度，3个月之内必须完成任务。只要手中的圣婴数量足够多，催化出几只第3境的圣婴，到那时区区2个第3境修士也无碍大局。是，弟子这就去办。呼，总算要到了。老乡，你看我是像人还是像神？老乡，你看我是像人还是像神？我觉得你像是行走的功德。我的修为！我要将你生吞活剥！别叫唤了，你这孽兽罪孽深重，只有一死才能赎罪。人类竟敢杀害我黄云的孙儿！该死的人类！无论天涯海角，总有一天我会亲手将你碎尸万段！说。
爽！玄烨这小家伙吞了血珠这么久还没动静，看来这次蜕变不小。破万了，接下来的很长一段时间都不需要为功德发愁了。空劫、玉面书生他们的财物，加上这几具妖物尸体，保守估计能换几十枚灵石。这波血赚，青铁矿云纹石量太少了，炼制法器都不够。黑神星辰、圣婴种子，没头没尾的，完全不知道想要表达什么。仅凭一截骨头就能造就第3境的鬼物，系主人起码是第4境甚至第5境的大能。不过这玩意儿再怎么强，对我一个修道练武的人来说也没用，佛力耗损严重，顶多卖给佛门修士换件法器或几十块灵石，价值还不如那截怀木心。反正也没什么事，先去一趟奇珍楼，把这些多余的东西处理掉。玄一道长好啊，软糯香甜的糕点，您拿几个尝尝。只有身处这红尘闹市，品尝着人间烟火，才觉得这世界是真实的，而不是一场虚幻的梦。玄一道长您来了，不知您今天想要买些什么？把管事之人叫出来吧，我这有些东西要卖，你做不了主。卖东西，请您稍等片刻。不知玄一道长到来，于某人有失远迎，还望海涵。里面请。听闻玄一道长有些东西想要出售，不知可否让在下一观？这年轻道士可是个狠角色，他拿出来的东西绝非凡品，若能收到稀罕物，我就能调到大城池了。于主管请看。只是纳物袋吗？这东西在安城虽少见，但在奇珍楼不过是寻常货色，算什么好东西？玄一道长，您这是杀了多少邪修啊？这是，全都是第2境的狐妖，这小道士的实力简直深不可测啊！单是这几头狐妖尸体，就抵得过之前2、3年的业绩了。玄一道长好手段，在下佩服。这些东西，我们奇珍楼愿意以120块下品灵石收购。您看，成交。有了这些气血灵药和紫阳丹材料，武道和玄门修为都能再上一层楼。虽然没有任何破获的迹象，但小家伙的气息越来越强了。吸吧，这灵石管够，你所需的灵气越多，破茧之后就越强。看来今天是炼不了丹了。不过今天的月色倒是不错，功法符卷升级了，法器也升，不知道这葫芦能不能用功德升级一下。既然能升，这葫芦也该换换样了。说干就干，就这，再来，继续。这下好了，以后再也不用担心酒水不足的情况了。现在炼丹倒是轻松不少。突破了，第2境中期。这紫阳丹功不可没，枯燥的修行结束了，也该去城里好好犒劳一下自己了。
玄一道长出来了！诸位，这是怎么了？玄一道长，求求您救救我女儿吧！林大叔，究竟发生什么事了？是上面调遣来的镇守使，那镇守司的吴凡看上了小鱼儿，第二天他们直接来家中抢人，我们去报官，县太爷根本不敢管。道长，小鱼儿生死未卜，我们只能求您了。强抢民女，呵呵，镇守司，好啊，好得很啊！本以为是个斩妖除魔的部门，原来狗屁不是！林大叔放心，这件事我管了。走，跟我去吴宅。吴少，你今天看上去心情不错嘛，这是遇到什么好事了？不过就是弄到手个小美人，也不是什么大事。哦，这么说来，林鱼儿同意吴少的追求了？这不稍微用了一点小手段吗？要不是刚把人弄回来，就收到镇守使召集令去听训，本少早就把他办了。小手段，怕是见不得光的强抢吧？这吴凡背靠北陵城吴家，族长半步阴神，族内高手如云，他就算再肆意妄为，我也绝不能得罪他。哈哈哈，吴少好手段，来喝酒。镇守司，我们林家不过是个平头百姓，如何能与镇守司的大人物抗衡？只要我死了，一切就结束了，父母不会受牵连。希望他们能再生个弟弟接管酒肆，千万别生妹妹，这吃人的世道，女孩太苦了。少爷，不好了，少爷！少爷，关在厢房内的那女子，不知从何处寻来毒药，已经服毒自杀了。你说什么？你们这些废物是干什么吃的？连一个女孩都看不好！少爷饶命啊！少爷饶命啊！来人，把他拉出去喂狗。扫兴至极。吴兄，不过是个凡俗女子而已，普天之下多了去了，何须如此烦恼？堂兄说的对。谁是吴凡？给我滚出来！阿奇，你去处理一下。等等，把那家伙四肢打断，带到我面前来，我倒要看看是哪个胆大包天之人敢挑衅我吴家。看样子又是一个不长眼的家伙在找死。北陵城吴家岂是寻常人能招惹？那家伙若是落入吴少手中，怕是连死都会变成一种奢望。雕虫小技！放肆！我家公子也是你这毛头小子能见的！大胆，杀了他！我再问一遍，吴凡在哪儿？太快了！数位先天中期外加第二境修持，连反抗之力都没有，这少年根本无法战胜。不知这位道长登门拜访，究竟是为何事？听不懂人话。已经带回来，那就让他跪在这儿。这人是谁？你就是吴凡。你是谁？林鱼儿现在在哪儿？这该死的家伙，真是哪壶不开提哪壶。阿奇那废物干什么吃的？居然把人放进来了！来人，将这小子四肢打断扔出去！我再问最后一遍，林鱼儿到底在哪儿？放肆！小鬼，你知道吴少是谁吗？竟敢以如此态度和吴少讲话，还不速速对吴少道歉！主人都没发话，你一条狗在这狂吠什么？混蛋！我杀了你！接下来就是你了，小子，你可知我是谁？说，林鱼儿在哪儿？该死的家伙，你竟敢如此对我！我一定要将你千刀万剐！
不认气你来的正好，把这小子给我废了。是，少爷。怎么可能？他居然单凭肉身挡下了。宗师境无人，气血如此虚弱。吴任期，你他妈在干什么？还不赶紧把这小子给我废了！喂，那边那个小子，林鱼儿那小美人是你相好的，可惜啊，那小美人太过刚烈，不等本少爷下手，居然自杀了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哎，着实可惜呀，还得是本少爷亲自出马。自杀了，也就是说，鱼儿已经……你该死！我该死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安城没人杀得了我，却让他后悔来到这个世子。若他得知那小美人死，会是何种崩溃模样？这人渣一定要死，必须让他后悔来到这个世界。怎么可能？中世境无人，不敌一个10几岁的少年。自杀了，也就是说，鱼儿已经……你该死！我该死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安城没人杀得了我，这人渣一定要死，必须让他后悔来到这个世界。怎么可能？中世境无人，不敌一个10几岁的少年。在风月院最里面的那间屋子，记住，他若跑了，都得死。大师哥哥，这是我亲手酿的酒。烦！这究竟发生什么事了？吴凡，快给他疗伤！什么人竟敢接近镇守司之人？女儿，活着就好，活着就好。玄一道长，玉儿她这是怎么了？雪爱，玉儿，爹娘来接你了，你睁开眼睛看看娘好不好？玉儿，吴凡，你这畜生真该死啊！明明有实力与背景，偏用如此下作手段残害普通姑娘，一个美满的家庭就这么被你彻底毁了。玄一道长，这究竟发生什么事了？为什么会变成这样？如你所见，林家姑娘被这人渣强行掳走，为了避免自己被玷污，于是选择自尽。我受林家夫妇委托，前来找回他们被掳走的女儿，顺便借这些人渣。你所言都是真的？玄一道长，这位便是上面派来的新任镇守使于清林。
于镇守使，这位便是我向您提过的玄天观现任观主道玄一。我要是你们，就老老实实待在原地。这位道长，有点过了吧？过了。看着这小姑娘的尸体，你告诉我什么叫过了？纵使吴凡有错，可他是镇守司的人。既然镇守司之人做出的错事，便应该依照镇守司的律法来处理，而不是你这样泄私愤。泄私愤？我就是泄私愤，怎么了？告诉你，吴凡今天死定了，谁都保不住他。我说的。玄一道长，千万别被怒火冲昏头脑，他毕竟是镇守司的人，自有律法严惩。你若当众杀他，岂不是给玄天观扣帽子？镇守司，我不信他们。你这话什么意思？真当本镇守使是摆设？你们没来之前他好好的，你们来了之后，他却因为你们这位镇守司大人而死。糟了，初来乍到便尽失民心，今后在安城寸步难行，这无疑是个烫手山芋，不如顺水推舟。既然道长如此大义凛然，好，人我镇使司不带走，就交给你。北陵城吴家三爷的独子，你若真有胆子，便动手试试。林大叔，这家伙名叫吴凡，他爹是北陵城吴家三爷第三境的强大修士。真正的解脱，必须亲手斩断，但我必须给他们兜底。如果你们想继续安稳生活，那么便由我来杀他，一切后果我道玄一一人承担。玄一道长，您愿帮我们找回女儿，已是天大的恩情。女儿死了，我们活着也没什么意思。这报仇的事儿，就让我们亲手来吧。于青离，我好歹也是镇守司的人，你就这么看着他们胡作非为？救我呀！玄一道长，谢谢你。玄一道长，今天这件事情你做的未免也太冲动了点儿。吴凡确实罪该万死，可他背后的镇守司还有北陵城吴家，都不是随便能招惹的存在。你若是把他交给于青离，剩下的事儿与你无关。吴家纵使报复，也不会派太强的人。可现在死仇结下了，那吴家三爷绝不是你能对付的。冲动，我只为遵从本心。就算北陵城吴家又如何？真到那时候，大不了我往连云山脉里一躲。你呀，现在吴凡已死，说什么都晚了。杀了吴凡和那个宗师，才进账6000多功德，剩下的护卫罪孽较轻，没给多少。不论吴家报不报仇，我都必须尽快提升实力。若我今天实力足够强大，只需要一个眼神，于青庐就得乖乖主动斩杀吴凡。若我足够强，任何为非作歹之人都连安城都不敢进。一切都是因为实力不足。你说什么？再说一遍！启禀陈县令，城西某户人家，一家4口尽数被杀，那家孕妇，她肚子里的孩子没了，婴儿不翼而飞，全家死绝，可唯独婴儿不见了，而且又是孕妇。养鬼之术，那些小鬼就是要鸠占鹊巢，和婴儿为为一体。如此说来，当时我们并没有处理干净，依旧存在漏网之鱼。事不宜迟，立刻调遣人手去寻找任何有可能被小鬼寄生的孕妇。临走前，派人去通知镇守使于青雷，让他们帮着探查，必须找出那个遗失的婴儿。是。玄门修为快要突破了，小家伙也快重获新生了。好浓郁的怨气，又有鬼物进入安城，准备兴风作浪。最近心里这股怨气正愁没地方发泄，怎么又送上门来了？